之前单身，曾经嘱咐过，让我路过紫庄前来拜贺。可未曾想到今日遇到伯母过世，先帝，伯母是因何而故？哎呀，二哥，我娘以前身子很好，一个月前突然患了重病。 我一直陪在床边，哪都不敢去。可谁知道前些日子，他突然心口疼痛，我去请郎中来救的时候，没救过来。就，兄弟，节哀，保重身子。禀告庄主，董员外前来吊唁。董员外，你让他再偏殿先等一等。一个月前得的病，这可是黄冈被劫之时啊。 二哥，黄冈是……没什么没什么，贤弟，伯母什么时候安葬了？哦，我娘为我耗尽心血，咱们当子女的应该恪尽孝道。我准备给她办一个七七四十九天的水陆道场，我让我娘早一点回归天界。好了，贤弟，到时候。 我一定会来送伯母一程。谢二哥，禀报庄主，连云庄少庄主前来吊唁。哦，连云庄，那你让他跟董员外一起先稍候吧。啊，是。贤弟这儿白事正忙，我就不打搅了，告辞了。连二哥，再坐会儿吧。不坐了，保重身子。我送送你。别送。 慢走，娘，娘，这，玉，由母去世，尤俊达虽穿重孝，却无悲戚之容，和我谈话神色紧张，莫非其中有诈？ 不能这么马马虎虎的走了。哎呀，干娘，好，穿着这衣服热死我了。哎呀，你别说娘，您装的可真像，把那官差都给糊弄过去了。走了，走了，走了，走了。我这是看在你和我儿阿丑劫财为民的份上，不然的话，我绝不会这么做。那是，那是，那是。庄主。 庄主啊，不好了，快穿上吧您，秦琼又回来了。了不得了，哎呦，我赶紧再进去。哎呦，二哥，二哥，二哥，你又回来了。啊，方才来时不知伯母故去，没有带祭奠之品。我上街买了一些。 香客纸马，带于兄到灵前竞技。哎呀，你看二哥，二哥果然是名不虚传啊！快快，二哥，再请进。好，贤弟，最近山东发生了一件大事，不知贤弟知道吗？小弟知识不知啊。哦，小弟不知。6月23日，靠山王小令压死黄冈。 今至小固山长夜临时被人劫了，战败大太保吴方，砍伤二太保薛亮，劫走黄冈48万两。此事震动山东，妇孺皆知。难道贤弟没有听说过吗？48万两银子，谁这么大胆？疯了吧！ 前些时日，我母亲大病，我是衣不解带，在床边侍奉。之后母亲病故，我又忙于办理丧事，这你也看到了，我连庄口都没出去过，这种事情我怎么能知道呢？贤弟有所不知啊，靠山王为了此案，下令各地方官员1个月之内将这响马捉拿归案。 违纪者斩首，历城县令徐有德也出于无奈，
请小弟出头。我也是迫于无奈啊，不知贤弟能否为我指条明路啊？我给你指条。哎，二哥，不，小弟虽然做了几年小瓢把子，可是我早已金盆洗手不干了，从来都不过问绿林之事啊。因此，小弟实在不知，没法治。得，既然一无所知，告辞。我送你二哥。来来来，二哥。来来来来，二哥，二哥请。二哥，二哥，二哥。戏，戏，二哥，演什么戏？演什么戏？兄弟，重来，没机会了。哥哥，这第四招叫什么呀？飞斧伐人，名字起错了。那应该叫啥？飞斧伐人啊，应该。他娘！这可怎么好啊？气死我了！二哥，我娘哭了，我们娘哭了，我娘哭了，我们娘哭了，气死我了！你们俩先起来，快去，去吧。哎呦，别拍我鞋子了，这么热。娘啊，别哭了，娘，儿错了。你又说什么话了，娘？我养你这么大容易吗？你到处惹是生非啊！你怎么又得罪了俊爷，让他到处追杀你呀？你气死我，气死我了，我气死了我！你这个不争气的东西，你怎么一点都不像你的爹呀？你忘了吗？你爹啊是在马鸣关战死的，都是个战死英雄。我得好好教训教训他。哎呦娘！老妈妈，老妈妈，老妈妈，好，快息怒！好了，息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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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老妈妈，您刚才说他的父亲是在马鸣关战死的，对吗？那还有错吗？他名叫程有德，当初就是在马鸣关作为副官，他在关前战死的。你忘了吗？你爹这一死，撇下咱们孤儿寡母，啊，无依无靠啊，那叫啊，才流落到这恶县来呀、啊！好不容易把你
杨大成人，你怎么就这么不争气啊？你这性子怎么这么干柴烈火呀？你啊，你得罪人家官爷，你说我老身如何是好？老妈妈，你可曾记得这马明官爷不叫秦仪的人？雄啊，大帅呀！啊，那个我丈夫生前那是八百兄弟呀，怎么？妈妈，你可知道那个秦仪有个儿子，他叫秦琼，秦叔宝，他的乳名。太平郎都是我给他取的。干娘，干娘，受孩儿一半。干娘，我就是太平郎啊。二郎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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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哥哥，是你啊。干娘。哥哥，哥哥，我是阿昭哎，哥哥，我是阿昭哥哥。别动，哥哥，这胡子遮上了，跟小时候一个样。哥哥，你还记得小时候在关城亭一起玩的时候，记得吧？当然记得了。哥哥，想死我了。阿昭，干娘。朱郎，你还愣着干什么？别看我们这家传去了吗？我找着哥哥嘞！哎呦，想死我了，我的哥哥呀！咱们一家人久别重逢，我当弟弟的先干为敬啊！既然是一家人了，兄弟，我就不瞒着哥哥了。哥哥，那个还是我说吧。哎，好。二哥，杨林的那个黄冈，就是咱们哥俩接的。果然是你们俩干的。杨林虽然是个清官，可是他的脾气执拗。他已经下令，这山东72家堂官。要在一个月之内将响马捉拿归案。咱要真是两位兄弟所做的话，恐怕在劫难逃啊。那就不跑，啊？哎，也别也别也别，办法还是有的。这么着吧，把黄冈交出来，这事儿就好办了。黄冈呢？黄冈没了，已经分发给山东灾民了。二哥，事情已经犯了。虽说咱们是一家人，可我也不能让你为难。要杀要剐，小弟任凭处置。哥哥。黄冈是我劫的，人也是我打的。兄弟，我去认罪。哎，傻儿子，你又想干什么呀？啊，儿命大，进去两天，睡两天就出来了。弟弟，哎，你有所不知，只要你们俩被抓了，依着靠山王的脾气，就是斩立决。哎呀，狼啊！干娘就生了这么一个儿子，他要是有个什么好歹呀，干娘就没法活了。干娘，莫急莫急啊！干娘，只要有我在，我定不会让这两个兄弟担任何风险。啊，二哥，
你这话的意思是，我自有对策。大嫂啊，今后你得好好的教训教训他，啊！你看你哥哥都吃上官粮了，是，你得好好的跟你哥哥学，不能老是在外头啊惹是生非的。我跟哥哥学，不在外面惹是生非。我小时候，我娘跟我说过，当年她带着我逃离马鸣关，四处流浪，幸好遇到了干娘收留我，要不然我今天这条命肯定没了。哎呀，干娘，放心，这案子到了我秦琼这儿就算是了了。干娘，您放心，啊，我官司两道。有的是兄弟朋友，他们绝对不会为难我，他们会给我面子的。啊，二哥，此话当真？哎，哥哥说出来的话自然当真。哦，那是那是那是。干爹。哎，干娘。干娘，拜托你了。干娘。来呀，来呀，当真就好啊。干娘，二哥，多谢。干娘，我得回去复命了。改天有空再来看你，这事儿你就放心吧。一路走好。告辞。送送。哎，干娘，别送了。啊。二哥保重。保重，二哥。保重，二哥。行了啊。我二哥好人呐，做事仗义。仗义？何以见得呀？你看这么大的事儿，他三言两语就把这事儿给办了。要是换别人，咱们兄弟俩的脑袋就要掉了。哎，兄弟啊，哎，冷笑什么？何哥，哎，有句话怕你不爱听啊。你呀，看错人喽！哎，兄弟，这此话怎讲啊？啊？你看，咱们劫的可是靠山王杨林送的黄冈。方才秦琼说，这案子到他那儿就算完了，就连济南府大帅唐弼也不敢这么说呀。你是说我秦二哥在吹牛？哎，这可不是吹牛。这叫稳军之计。他想先稳住咱哥俩，方才碍于咱娘的面子，不方便拿咱们。等回去禀告官府之后，差别人来办这个案子，岂不是更好？哎，我哥哥不是那种人。是不是那种人，咱还得两说着。俗话说得好，人心隔肚皮，做事两不知。别看你们两家以前不错。如今事过境迁，事情总有个不便，咱不能不服。能吗？不能吧？能不能的，我看还是暗中派个人盯他一下，看看他究竟有如何动静。哎，不知哥哥意下如何呀？不能，哎，在。庄主，我命你赶紧追上那秦琼，暗中跟踪他，有什么动静随时回来禀报。是。是吧？
二哥，樊兄，怎么样？可查到进展？不瞒大人，毫无进展。秦大爷，您有三头六臂，能为人所不能为，请您务必要查出这丢失的黄冈。唐大帅说，如果交不出黄冈，就拿我治罪。我的人头可是您攥着呀。再说了，山东七十二堂官也难逃此劫。 我上有七旬老母，下有半大孩童，秦大爷，您一定要救救我呀！是二哥，你就帮帮忙吧。你要是不帮的话，手底那些捕快也都跟着遭殃了。这……哎呀，来来来，快起来！叔宝，哎，娘，叔宝，夫人，夫人，刚才你们说的我都听到了。叔宝啊，徐知县为官。 又有过对你提携之恩，他都这样求你了，你要尽心竭力的为他分忧才对呀！娘，我懂了。大人，我叔宝也会竭尽所能。多谢夫人，多谢秦大爷。不客气。天不早了，二位也早点回去歇息吧。叔宝，去送送。好嘞，不必了。 我们自己能回去，秦大爷，此案就拜托你了。娘，不早了，孩儿扶您回房休息吧。 哥哥，哎，朱能啊，是日行千里，夜行八百，人送绰号千里马，这个时候应该已经到了秦。哎呀，比我的关公活跑得快啊！哎呀，那是，还厉害厉害。哦，哟，玉儿姑娘来了。玉儿姑娘，来，请坐。现在情形怎么样了？ 啊，我听说这官府已经到了汝南庄了。不过庄主放心，我把剩下的粮食都藏好了。这事儿也挺，查办此案的人正是我的哥哥秦琼秦叔宝。他是你哥哥？啊，你们认识？有过数面之缘。 皱个眉瞪个眼做什么呀？啊，就这点事儿，在我哥哥眼里那就不是个事儿。你看你哥哥，我这不是这两天眼睛疼吗？哎，玉儿姑娘，我也不是不相信二哥，但是咱们这个案子的顶头上司是杨林，恐怕二哥也不好办吧？以我对秦大哥的了解。 哦，娘，我今天办案的时候，你猜我遇到谁了？谁呀？我父亲当年的副官程有德，您还记得吗？那哪能忘了？我遇见他的夫人和他的儿子，也就是我的干娘和我的干弟弟程咬金。你果真看见你干娘和干弟弟了？啊，娘。
您别担心，他们过得好着呢。他们程家对咱们秦家可是恩重如山呐，你一定要带我登门拜访他们母子俩啊。娘您放心吧。太好了。娘，从明天起我有一个大案子要办，得离开家一阵子，孩儿不孝，不能在家里伺候你了。树宝，你有公务啊，你就去忙吧。你一定要尽心尽力，家里有我和世信呢，相互照应，你就放心去吧。哎，啊，对了，娘，银子我搁在桌子上了，也舍不得花啊。知道了。还有啊，我跟樊虎兄弟说过了，家里有什么事办不了的，你让世信去找樊虎兄弟，他一定能帮到忙的啊。你说你这孩子，你娘的多大岁数，有什么能难得倒你娘的？娘，不早了，睡吧。你也早点睡吧。好嘞。娘。啥事儿啊？没什么事儿，睡吧。秦琼是官道中人，查清此案的真相是我的本职。如果真如姑娘所说，这些人干得如此义举，秦某哪怕是丢掉了官职，也会成全他们的英雄之举，绝不会做那些不仁不义之事。秦大哥，这是干什么呀？先别问那么多了，赶紧带我走。来。一边是我父王，一边是穷苦百姓，最重要的是中间还夹着一个秦大哥。眼看期限马上就要到了，他该怎么办？贤弟，这么早前来有急事呀？是啊，我出门办个事儿，天色尚早，我就不想去打搅玉儿姑娘了。两位贤弟，
麻烦把这封信交给玉儿姑娘。大哥请放心吧。大哥放心。对了，我不在的时候好生照料玉儿姑娘，有什么事情多多帮她。大哥放心。大哥放心。好，告辞了。大哥慢走。慢走。走吧。爹慢走。哎，这位大哥。什么事啊？这位大哥，小弟有个不情之请，想请大哥帮个忙。当然，银子少不了大哥。那你说吧。可否借你胡子一用？给老子听好了！老子就是劫了黄冈的程达。6月23日，就在那小孤山长野林，老子拎着这把斧子。只可惜呀，这狼多肉少，这银子一分便没了。所以今日老子来到登州府，就是要问杨林老儿再要上10万两银子花花，听见没有？走了。快去报官呀！写此封书信去历城县找我兄弟樊虎，他自会护你前去寻亲。今此一别，后会有期。玉儿姑娘，我亲大哥信里都说了些什么呀？这信中并未透露。那姑娘为何如此担忧？是不是我秦大哥遇到什么难处了？现在还来不及细说。两位哥哥，可否帮我找一匹快马？当然，跟我走。来，跟我来。走开！为什么跑啊？啊！站住！躲开！我就是劫黄冈的响马程达。杨林老二，出来！1个月的期限已过，各府衙门可将那程达抓捕归案呢？回禀父王，那程达仿佛消失了一般，不见了踪影。胡说！这么大一个活人，怎么说消失就消失了呢？啊！是不是你们想找这种荒唐的借口敷衍本王？来人！在！将我方薛亮二人推出去斩了！是！报！禀王爷，响马程达正在徐家老店前大闹，说是管王爷要银子来了。
真是有不要命啊！邱福王，给我二人一次机会，让我二人戴罪立功，我二人定能将他捉拿归案。都给我去吧，捉拿响马。哎，想必你就是杨林吧？上次那48万两黄冈不够老子花的，你花没了。今儿再到登州问你要点，拿出来给爷爷。这就是那个程达，拿下。是。是。哎，走开。走开，谁敢过来？杨林，你要是不给我的话，老子就砍了你的脑袋。有本事你来砍我的脑袋呀！那老夫今天倒要看看，阎罗王给了你几个胆子，竟然敢在老夫面前撒野！拿下！呀，就是怕死，说你还不爱听。人家秦大哥为了朋友连家都不要了，你告诉我你是去还是不去？哥哥，并非兄弟我怕死，只是那登州城铜墙铁壁，人马众多，没有老杨林驻守，我怕咱们去了救不了二哥，反倒搭上性命。你呀，就是怕死。哎呀，把我的郭文皇给我抢来！朱能，太差备马。够朋友，讲义气。尤大哥。云儿姑娘，你来的正好，我们正准备去登州救俺哥哥。秦大哥去了登州？对呀，他冒充我去登州顶罪去了。我跟你们一起去。好好好，走。行行行。放开我！不管事了！哎呀，放开我！走！哎呀，跪下！跪下！大胆成长！同伙还有何人？贼穴现在何处？今日搅闹登州，来了多少响马？赶快从实招来！我告诉你，这天下百姓都是我的同伙。这大隋九省都是贼穴，今日老子来带着千军万马，就踏平你这登州府，活捉你这老匹夫。来人，把这个罪犯推出去斩了。放开我！行，走走，老匹夫。前面便是登州府了，那就快点走吧，赶紧把程大哥救出来。莫急，登州府现已贴上通缉令，你二人若是这样进去，会很容易被人发现。不如我先进城打探一下消息，到时候咱们再一起行动。玉儿姑娘，此话有理。不过，你一个姑娘家，有某不放心。哎呀。那万一出点什么事儿呢？还是一块进城吧。啊，两位哥哥放心，若是真想救出秦大哥，就安心在此等候，我玉儿定会保秦大哥安然无恙出城。玉儿姑娘，哥哥，哎，如此甚好。玉儿姑娘，那你放心前行，我等在此等候，只是一切要多加小心。好，那玉儿就此别过，保重。姑娘，要是有人欺负你，赶紧回来找我老程了，啊！
迷恋着飞花，就已忘了争过，跑得下趟花，才赢得来红火。看尽了喧腾，就学会了静默，舍弃这欢愉，才飘向了极乐。春夜的细雨，秋日的放灯，人心的繁华，唯美的摇着。无情的天道，有缘有缘的巧合，瞬间的精彩，千古的评说。长安客。